排排站好，握手举高喊话。桃园市长当选人张善政三号办党部感恩参会，由国民党主席朱立伦站台，现任议长邱义胜也来了。张善政跟邱义胜在参会上看似互动不多，不过他接下来上任首要面临的就是府会关系，并且桃园市议会大洗牌。这回桃园正副议长人选，国民党预料仍会推现任正副议长邱义胜、李小忠，而民进党由吕林、小凤、彭俊豪角逐。不过国民党这次席次缩减，只剩29席，民进党有24席，蓝绿都未过半，无党的这10席成了关键少数。跟无党籍的所有的这些当选的这些议员朋友啊，也有多年的这些交情。那选后啊，我们也跟啊当选的无党籍的这些朋友啊，也征询他们的同意哈。那我想，应该大部分的议员同仁都愿意支持我们。国民党跟民进党只差5席，小凤会更认真，逐一逐一的去拜访，争取无党籍对我们的认同。无党的关键实习，蓝绿将各自努力逐一拜访。不管是无党籍或是民进党的朋友，我都期待他们一起不分蓝绿为桃园做事情，这第一点。第二点，我也期待邱义胜议长能够继续连任，那我对他在议会协调的能力非常有信心。议员做好监督角色，对于市府的施政和预算审查都得好好把关。桃园议会谁能争取无党支持，都攸关张善政未来政见推动。三立新闻张玉杰、蔡永恩桃园采访报道。